好，大家好，我们是在暴雪神门剧组。我是英国。我是林阳。长个了是不是？长个了，就是感觉他看起来更加开心了一点，这个笑容更多了。哎呀，你怎么还画画呢？啊，你写字儿啊？上才艺了。我是画画的。哦。哦。哎，等一下，我改一个。好，可以。好。是啥？很好奇。这个呢，林阳第一次见到英国是在 Redfish 的门口，是一个特别大的暴雪的一个天气。然后他是这么说的，说是暴雪里唯一的慰藉，所以说这是暴雪，看出来了吗？啊，暴雪，慰藉，哇，啊，慰藉，那星星，这是雪花，这是雪花，哦，OK， 然后这是暴雪里唯一的慰藉。好的。然后，哎，我应该还有一个。啊，你先说。我先说我的吧。我第一次见到林阳是觉得这个人很奇怪，因为他无缘无故上来请我们喝酒，然后要送我们回酒店，然后我就想说怎么会有就是这么善良的人突然莫名其妙来帮我们，然后就警惕心，觉得这个人很奇怪。补充了一个电话啊，这电话的意思是说，是见到第一眼就知道一定要去要电话的一个人。对，哦，作为自己，我们第一次见是在定妆那天。定妆那天其实麦麦的脸有点过敏，我感觉是比较羞涩，然后但是又很认真很积极的在跟导演交流造型的心得，又很努力啊，很可爱。嗯，那完了，我第一面见你觉得你很严肃，那会儿不是还打台球的时候你还请客送下午茶吗？我觉得你是个好人。 OK， 我是严肃的好人是吧？对对对对，好人可以。好人卡写不出三个。哎呦，这我怎么得写满黑吧。有才华，有才华。对啊，你打球的时候，哦，英国第一次真正认识林阳是在那个华人球房，然后他在跟别人打球的时候，那个是，他自己真实的样子。我觉得一个很有个性、很有才华的一个男生，安全感是他曾经，在星空下跟英国说，按你的节奏来，我会去配合你。然后包括他所有的事情都是，做的比说的多。然后他会默默地去付出的这样的一个人，然后浪漫就是林阳这人特别会啊，然后带着英国去雪山，然后看日出，然后又到了海边，然后带了一箱雪下来，反正就是种种都是一个非常浪漫的人。我觉得第一个是可爱吧，毕竟第一眼见到的时候还是看到的是外表以及他的神态，觉得这个人就是由内而外的非常非常可爱，让人很心动。其实是应该算是一见钟情。然后第二个就是治愈，小果很温暖，就是很治愈，就散发着一种让人放松下来，或者说让人觉得一切美好的词语都是关于他的一种气场吧，所以很治愈。然后 the one， 你还记不记得我一句英文台词 ？She's the one， 就是一直都觉得他就是那个了。其中一段台词，对，一段表白的台词里面有说过。英国的心动瞬间，那你肯定就是酒吧。小果说他无时无刻都为林阳心动。我觉得是那场戏，就是小果赢下比赛之后对林阳说胜者为王啊，今天我是王，你就是 queen， 你是我的 queen，my queen。我觉得那场应该是对林阳来说最心动的一场吧，也是最直击灵魂的一场表白吧。这个我也是赛场表白，林阳当着，观众大家所有人的面去讲他怎么追求小果的，然后那个时候我也是第一次知道你在 Redfish 一见钟情，对吧？对，是。我这蛮高的。我本来想写70，但我觉得70有点少，因为我开始就觉得你真的挺林阳的，就是整个人一开始也不是特别活跃，可能那会儿就是要沉浸在角色的状态中，觉得你还挺严肃的。后来熟了起来，觉得你还是一个较为活泼的人。然后我觉得你跟林阳不像的点是，林阳他是一个需要别人去治愈他的人，但我觉得他是有能力去带动别人的人。然后70，我跟英国。对，我觉得英国比我甜，可爱，会撒娇。
我跟英国也有部分挺像的。觉得我跟林一阳还是稍微有一点距离的，确实他的性格比较拧吧，对，他会对身边比较亲近的人，甚至是最亲的人，都会有时候会刻意的保持距离吧，因为他从小家庭的原因，因为自己成长环境的原因，所以我觉得他比较拧吧，啊，然后是一个很闷的人，啊，我有时候不那么闷。为什么给麦麦是51呢？其实我也想给你个特别高的70或者80，嗯，但我觉得给高了之后吧，好像就有点埋没了你塑造角色的过程，所以有时候我就觉得，你呢？我个人认为比我要更贴近林一阳，要更贴近英国一点点，嗯，但其余的我就觉得都是麦麦演得好，所以说我就，本来想给个70左右，但是我觉得就多一点吧。那你看我这，证明我一上来就进入角色了啊！是啊，也不是说你们一上来没有啊。约等于是什么意思啊？约等于0.49和0.48的原因就是，本人的水平有，但真的很不多。然后为什么约等于呢？就想40/50一下，就是40/50就等于就没有了。一个是0.49，一个是0.48。其实，在戏里面的动作和姿态，我觉得还是有信心的，但确实在现实生活中还不是一个非常厉害的选手。相对斯诺克来说，其实我们两个都有打9球的戏。麦麦演的英国是一个9球职业选手，我觉得在9球和中巴的方面，可能我们分数能不是那么低，但是斯诺克它毕竟还是一个难度比较大、门槛比较高的一项台球运动。因为我在平时在现场看你的时候，看的都是你什么开球，就是架势感觉很厉害，就看起来很厉害，我就给个5。但我觉得你应该也不太特别会，然后我就给了一个中间值。但是我0.5，因为我确实斯诺克是我后期有比赛才接触，所以我只会教练摆好球，我去开一个球，嗯，这是0.5。就是下雪天 跟在暴雪时分最配耶。来，我们打个板吧，打个板吧，耶。好，我好球。随便聊点什么吧，就没上去吧。嗯，没办法了，吃头了，冲过去抱他呀！哼，他同意了，他喜欢我，天骄了！玻璃杯要敲碎！你们考虑你旁边这点的心情。喂，现在没法叫，救命！你看，这孩子。那我要好好想戏了，现在全场自杀啊！1分钟哈！哇，你真的！一会儿他俩对视的时候，那天马上我把那降下来啊！Easy, Chinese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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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Chinese,咱没见过雪，咱们吧。没见过这么小的雪、啊。没见过雪啊。咋了？不知道这里 WiFi 啊。你挺会省钱的。没有，我先把这些设完。这也没有雪，那时候就是零卡，来吧。一点也不把你当外人。没把你当外人，怎么？
放在这儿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比，你在这比量一下。那就比量一下我的视线，就是看在这儿，然后再看一个花。对，他已经成功的把咱俩都带成东北话了，没有感觉。不是，我觉得我们俩被他绕进去了，已经。没有。让大家不知道我是干嘛，真的以为我是有事儿还是干嘛，是吧？后一个能给你个上线箭头。老鹰。哈哈哈哈哈！快请进。好，红烧鱼嘛，对吧？在这儿。摸耳朵没？摸那边我看不清。哎呀！我给你开机，然后我再进场。可好？准备好了吗？赵导演，那现在目前看着可以吗？我去当演员了。我，我看到他了，我走了。哼，慢点啊！怎么了？怎么办？看到了，还挺准，挺好。哇塞！No. 你看，准备习惯一下。准备啊！哎呀！好了，我们很好了，给你吃樱桃。你今天没躲开了哪件？第一件。我了？没躲开。是吗？我好像两个失忆了，我再来一个。听着啊，真的吗？完了啊！好的，兄弟们。谁和我说自己很好，每天好吃的，想可以拿樱桃。真傻逼！行，我给你买。你在说？下一门课叫国歌。